猪猪有了这身逆风侠身功夫后，我常常对着他喊：吼！吼！是谁？盘点忘记自己名字的猫咪。Later。然后这天，我吃惊地发现，猪猪对他的名字再也没反应了。吃饭了，猪猪。猪猪。我感到很奇怪，试探性地喊了一声：吼！哈！吼哈！之后我忽然发现，只需要这样，猪猪干饭，他就肯现身了。干饭啦！然而这天我发现，猪猪对他名字没反应了。干饭，干饭上，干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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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这么傻？猪猪最近好像忘记自己的名字了。猪猪，嘿，猪猪，花花，干饭。你看我在揍你！我家黑猫怎么这么傻？因为之前给猪猪穿身裤服，我就总对着猪猪喊“括号”，搞得他以为自己叫“括号”。之后为了纠正他，就用食物引诱他说“猪猪干饭”。结果他以为自己叫“干饭”。干饭。后来有一天，不知道为啥，他居然接受了“爸”这个称呼。这之后，吃饭了，猪猪。不那么喊他就不来吃。吃饭了，爸。爸，你过来。爸，爸，爸。救命，谁能告诉我如何让他忘记爸这个称呼？大家千万别给猫乱起名字。我家猪猪最近以为自己叫爸，然后有人说如果他丢了我在外找猫就得一直喊爸。我本觉得猪猪是不会离家出走的，就没放心上。结果这天我回家时看到一只很像他的黑猫，难道猪猪真的跑出来了？猪猪，啊，爸，爸爸爸爸爸，你别走，等一下。猪猪啊，不是爸，是你吗？你别走，猪猪。啊，行吧，我喊你爸就是了。你出来呀，爸。爸丢了吗？啊，不是不是。天哪，这不会真的是猪猪吧？等我火急火燎赶回家确认，我才发现猪猪还好好的在家里。都是你害的，我刚刚在外面乱喊爸爸。之前我家猪猪以为自己叫爸，而经过我的努力，他现在终于忘记这个名字了。现在我喊给你们看哈，爸。看，没反应吧？猪猪过来。哎，猪猪。猪猪。没事，咱们现场挨个尝试。第一个，胡汉。旺财。小蓝猫。你瞎吗？开货。招财。你一个都不认啊，离谱，离谱！我家猫一岁了，还是没能记住自己的名字。猪猪，猴哈，爸，离谱，哎，爷爷，臭崽子！你们家猫有这样的吗？叫本名从来不搭理你。猪猪，哎，你看，就装听不见。你得这么叫，还得近一点。爷爷，哎，看，理我了吧？为了他记住猪猪这个名字，我用一堆零食来尝试矫正。猪猪来吃啊！猪猪来啊啊！猪猪吃，检验成果的时间到了。猪猪，猪猪啊！跟你们分享一个秘诀，如果你坚持对着你家猫念到它的本名，猪猪，猪猪，猪猪，猪，到头来你就会发现它根本不认这个名字，它只会随机挑选一个幸运称呼，猪猪，老公，祖宗，哼，来祖宗，我有样东西给你感受一下，因为我家黑猪猪老是乱认名字，爷爷，离谱，它都会回应，所以我买了一个转盘，咱让老天爷来决定，转到哪个，你以后就叫哪个名字。开始，这个刚才有阵风吹过来，不算，咱再来一回。才一次不能决定，最后一次才见分晓。这就是天意。跟你们说一件离谱的事，我家猫叫黑猪猪，现在喊它猪猪，哎，就是不认这个名字。爸，爷爷，这些称呼也不应了，它现在就等我喊它一个词，你们等着看啊，老公。这猫还能要？小猫也会自卑嘛。今天我妈来帮我收拾东西，猪猪第一次见到我妈妈，就主动的过去打招呼。妈妈本来想抱起她的，结果怎么会刚这么臭啊？我解释说，妈，猪猪是加菲，它会经常流眼泪的，而这眼泪是带有味道的。但妈妈仍不肯接近猪猪。妈妈走后，猪猪突然不给我摸了，而在我准备洗澡时，它忽然也进了浴室，好像也想洗澡的样子。你不是很怕水吗，猪猪？
我懂了，猪猪可能觉得洗了澡就不会有味道了。傻的，你怎样我都会爱你呀，姥姥以后肯定会喜欢上你的。因为今早来大姨妈身体不适，我没能准时喂猪猪吃饭，没有去上班，也没有跟平常一样去摸摸猪猪。猪猪可能觉得很奇怪，一直盯着我看，但其实猫碗里是有粮的，我就跟猪猪说，乖，你自己去吃好吗？猪猪本来要去吃的，忽然又回来了，直接趴到我身上就是不走。就这样，它不吃不喝的陪了我一个上午，之后我感觉身体暖了很多，肚子也不那么疼了。猪猪，多亏你给妈妈暖肚肚啊，饿坏了吧，我陪你吃饭饭去。我妈要我送走我的猫怎么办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几天妈妈来我家住，碰巧猪猪刚生完病，我每天上班前都得往它量一天水，哄它吃完，下班后观察它当天的尿团，它若不舒服在家乱尿了，我还得清洁被尿的地方，因此妈妈觉得养猫很浪费精力，要我送走猪猪。我跟妈妈说我很喜欢猪猪，我不会送走它的，但她还是很不高兴，要我一周内把猪猪送给别人。猪猪这么黏人懂事，离开我他肯定会很难过的，这可怎么办呀？ Tomorrow. 我做了一个令我后悔的决定，因为妈妈觉得养猫很浪费精力，所以她强硬要求我把猪猪送走。听到妈妈跟我争执，猪猪好像懂了什么，试图来安慰我。猪猪这么可爱通人心，为何她总是被其他人针对指责呢？我真的不明白。最后我实在拗不过妈妈，只好答应她把猪猪送给别人。见我把猫送走了，妈妈这才安心的回老家去了。回家后看着那空荡荡的沙发，我不禁开始想念我那可爱的黑色抱枕。猪猪出来吧，姥姥走了。现在没人要你走了。